今天呢，选了宋词里最经典的十首《蝶恋花》。那今天选了许正老师的《水韵青花》，朗诵清风，我还是用广东话来读。庭院深深深几许，杨柳堆烟，帘幕无重数，玉勒雕鞍游野处，高楼不见章台路。雨横风狂三月暮，门掩黄昏，无计留春住。泪眼问花，花不语，乱红飞过秋千去。白话译文：深深的庭园不知有多深，一排排杨柳堆起绿色的云，一重重帘幕多得难以计数。华车骏马如今在哪里游夜？我登上高楼也不见章台路。狂风骤雨的暮春三月，时近黄昏，掩起门户，却没有办法把春光留住。我泪眼汪汪问花，花竟然默默不语，只见散乱的落花飞过千秋去。